回。尝尝破杯酒，酒中的不如好好把握这个机会。我们下面找一下那个啊，帮我扎一下这个，没要继续吗？有，要继续哈，给我一分钟好吗？好，不要担心啊，我会小心，我就今天因为最后一场就掉以轻心了，我不该，我答应大家安安全全、健健康康，现在我手指受伤了，不好意思。告诉你们，我只要回家，家人就骂了。是我非常不小心，以后不会。我答应大家，我以后不会。我真的刚才，哎呦，真的自己失控了，就是因为，哎呦，不知道，不说了，我们就开开心心，我自己好。